祥和体的。啊，所以呢，在原来这个君子小人只是一个社会阶级的概念的时候，那就是贵族和平民，他们都是世袭的啊。到了孔子，开始把这个君子小人的概念转换，由社会阶级的概念转成生命修养的概念，也就是所有人刚出生的时候都是小人，我称它叫自然人。刚出生比较凸显阴的这一面，就是形虚肉盛的这一面。这个我家里现在有个小孙子快要满6个月了，全部就是吃喝拉撒睡，全部是身体层面的事，没有心灵层面的事。要等到身体这个告一个段落了，然后呢，比如说才会有口腔期进到肛门期，这种自我逐渐的出现，口腔期纯粹就是吃喝拉撒睡，到了肛门期开始学习自我控制，也就是说。这个要拉屎了，你忍忍，要忍忍，回家再拉。这呢，小的时候才管你的，对不对？大一点的时候要管自己，管理自己，要控制。那自我是渐渐的出来，出来以后呢，就有心灵的层面。那等到这个18岁、20岁，身体发育告一个段落了，那更是重心都转移到心灵的层次，就是发展心灵层次。今天中午我们就约了我们儿子媳妇带着孙子去餐厅吃饭。为什么在家里反而不容易看到孙子呢？要看他就要先请示，可以看吗？不行，他已经快睡觉了，一夜来看他又不睡了。可以上去看他了吗？不行，他现在正在吃奶呢。好吧，我们干脆约到餐厅去了。这个在餐厅就感觉到这个小孩子的那种无邪我呢就是说，生命的历程这个在这个灵起就是这样子纯粹生肉体形躯的这个养育。好，慢慢的告一段落，那个心灵开始出来了，下面就会有第1期、第2期、第3期，生命的3部曲。第一个阶段是什么期？好奇探索期，就开始对外面有注意了。现在虽然只有6个月，已经有时候会注意，比如注意到那个镜头。我想他首先最熟悉的对象就是镜头，反正爸爸妈妈奶奶整天的相给他拍，会注意到外面的刺激。好，好奇探索期。第2阶段呢，探索。第2阶段就是挫折受伤期，难免的，探索。比如说碰什么都摸，被烫到了；碰什么都摸，被这个猫抓伤了，被狗咬伤了，更不用说被这个社会别人伤害。那第3个阶段呢，就是反省疗伤期，要自我疗愈，就从这个自我疗愈中才有真正的成长。人横过，然后能改了，总是受伤了才痊愈，犯过了再改过，人生的历程就是这样对不对？所以呢，在这个逐渐的成长当中，一个小人逐渐蜕变为君子，阴也会化为阳，
心灵的自我也会逐渐的出现、探索，然后遇到挫折、受伤，然后要反省啊，然后慢慢自我疗愈，这才能够成功的。过程都是这样。于是我们看看，好，这个阴爻已经度过了下面3个阶段，啊，而这3个阶段呢，3个阳在上面，啊，那么阳在上面的时候呢，俯瞰下面的，就是尽他那个照顾的责任。哎，现在3个阳在下面，在下面的时候就变成要注意你自己往前行的时候的节奏，往前行的时候的那个平衡点的拿捏斟酌，啊，所以3阳在上还是3阳在下，也有不同，啊。3阳在上的时候，它是一个属于外卦，是一个主业的，主业就是要发挥那个教养阴阳中阳不中，财养不财的这个责任啊，要是急务去任务的。可是3阳在下的时候，你还在下卦哦，你要然后跳到上卦的时候，这个在3的地方也是要前细替。啊，若力无救啊！这个到了4的时候还要过月再约啊，不一定的，要斟酌权。那么现在呢，好，到了这个小序卦的时候呢，阴的位置到了上面，3个阳，有3阳在上面，3阳在下，啊，所以本来是阳养阴的，现在变成阴养阳了。啊，小序大了。好，于是我们来看看，复习一下，在构卦的时候呢，阳养阴，首先遇到一个生猛的、活泼的青春少女，也可以说是一个生出来的小婴儿，你能怎么办呢？只能接纳。尤其他那个92包有余能接纳，然后让他慢慢长大的时候呢，由阳要养阴，要化阴为阳。你在同人卦的时候呢，那个爱就不是只是接纳，接纳就是他要吃给他吃，他要喝给他喝，他要睡给他睡，而是要爱之以德，因为同人卦的那个阴62已经是个熟女了，所以你要爱之以德了。爱之以德，就是不是照顾他的情趣的需求，那个叫爱之以姑息。姑息的意思就是满足他眼前暂时性的需求，那就是吃喝拉撒睡没别的。进一步要爱之以德，爱之以德就是要启发，要去满足他生命中的永恒性需求，不是暂时性的需求。暂时性的需求就是饿了要吃，渴了要喝，困了要睡。永恒性的需求就是意义、价值、尊严的需求所以呢，同人卦的主题就有爱之以姑息。情绪肉身的需求满足，要进到爱之以德，是心灵层次的满足。好，心灵层次被启发出来以后呢，半吊子的心灵的觉醒，也就是自尊心出来了，但是自信心还没有充分养成。于是这个自尊心就会去挑衅测试你还爱不爱我。真正充分有自信的人，不需要测试别人，我爱我自己，我可以自觉、自主、自立。这个半吊子要测试又需要别人的爱，又说我不在乎，但是别人不爱了，又紧张，就会这样阴阳怪气。
所以就会去与虎尾。这个时候，这个山羊在上的时候，一定不跟他一般见识，不为所动与虎尾不迭，因为充分了解、谅解、知道你在干什么就是这个青少年有时候很麻烦，自尊心很强这个我儿子当时候，甚至要买个什么 T 恤给他他还夸了脸说怎么不征得我同意，擅自给我买衣服，很麻烦。那这个时候救人救到底你要这个教人，就要把他的自尊心也要充分给予成全。好，真的能够度过了这些这个时候到了上卦了，他开始成熟，以后就可以有回馈的能力。什么回馈呢？不是第一步，在物资上面小人养君子而是他也慢慢阴化为阳。当阴化为阳的时候呢，它的表面还是个阴就是它的体还是一个阴外面看起来是阴，但是他的心已经是阳，也就是说，它的表面柔弱的样子，其实里边也有一个刚健的心，顶多是这个心没有充分表现到外面。所以我们可以再次的强调，每一个人都是阴阳合体，每一个人都是表面上是阴，形虚，但里边藏了个心。重要的就是这个心有没有通过合适的这个启发、教养、磨练启发、教养、磨练，经过启发、教养、磨练，才能够成熟才能真正是阴阳合体当然，最成熟的时候是到了那个大有卦，就是5的这个位置是阴，6那个君位这边已经开始成熟了，你就开始可以有回馈的能力好，回馈什么呢？为什么需要回馈呢？这个阴要养阳，我们先说明阴为什么能够养阳不只是口体之养，也真的能够有心智之养，有那个道德层面的养。好了，就道德层面来讲，养就是道德层面那为什么还需要被养呢？还是要回过头来说，所有人都是阴阳合体好，女子象征的表面是阴，里头可以有个阳。那男子君子，也可以反过来，表面扮演那个阳刚，代表了这个道德理想，抒发出那种己利人的仁者爱人的胸怀，也真的乐意去博爱众生。不过，大话不要说的太多。爱人是一桩艰难又凶险的事业，不要自以为没问题。你爱一个人试试看，都好难。奢谈博爱众生，结果常常很多那些
志大才疏的那些所谓大人君子很多男人家看到那个弱女子跟悲悲切切，那个侠义心就出来说：不要怕，有我，一切有我。你以为你有多强啊？就不晓得自己有多少力气，心比天高像李白说的身不满70而心雄万夫心很大，却忘了自己阳中也有阴，阳是个无限性，可以说大话；阴是个有限性常常会心有余而力不足。所以到后来爱人很多男人这样多多益善这边有一个小女子别先来靠我，这边有个小女子别来我罩你。就像你看到街上的流浪猫很可怜，就带回家，然后到处都流浪猫我们刚20年前大陆刚开放去大陆旅游的时候，北京一堆小孩子跟他要钱，那个导游再上高阶，绝对不要给他们钱。一看不忍心给了给了你才知道为什么导游说不要给。一给以后呢，就像一堆苍蝇围着你，你走了还去了一堆，受不了。一个都不给他们，知道没有希望，就不跟你了。所以呢，不忍心的人倒霉，扇门难开人不知道自己心虽然是很宽大，现实的人是很有限。所以呢，常常一不小心透支了，累了。当透支了、累了，你的身体发出警讯的时候呢，也会影响到我们的心。孟子说：“志一则动气，气一则动志。”那个心智如果很真诚，的确可以做身体的主人，带领了身体去做道德事业。但反过来呢，气一也能够动志那个一不是精神专注的一，而是惯性凝聚的一它也会带动人的心，影响人的心。所以当身体累了的时候呢，原来那种无私的爱心就变质了，变成辛辛苦苦就爱这个爱那个，这都是把自己给拖下去，没人知道。原来是无私的赋予，现在呢不知不觉希望有回报。为什么？他自己有成绩，而没有回报，就开始有一些这种冤屈感这个我吃撑了做那么笨的事，当初这样，结果我累的时候别人来还我。这些人都是忘恩负义都不懂得这个报恩。为什么这样？你累了。因此呢，需要有个刹车。那谁是个刹车呢？一个贤妻是个刹车。冷眼旁观我念的就是说，要知道你70岁了，不要到处照顾人。刚刚有一次，这个有人请我们吃饭什么还喝红酒，我要说来要喝一个，我看他面前，我就过去来，他们都是年轻人，他们有点不好意思。我那个说，年轻人去拦记者，还要你去来当然，黄方雄绝对不会自己去拦记者。为什么？他是大哥的形象可是我呢，向来就是终生平淡。我不觉得我是什么大佬。以前我
我跟他都在那个中央大学任教的时候，这个上午最后一堂课上完12点10分要去坐那个交通车，有时候呢就是话没讲完，延迟点下课，出来的时候呢，哎，那个交通车快要开了，我呢就赶快跑过去了，王勇还是慢慢走，然后说，哎，曾昭旭，你不要这么狼狈的样子，你要知道你是曾昭旭，怎么可以这么狼狈呢？他是宁可赶不上交通车，他要维持他的优雅。赶不上坐计程车就是了，也不会。他就觉得那个价值比实际的利益重要。我根本不觉得我有什么跟大家不一样。既然交通快开了，多赶2分都赶上了，所以我就会有犯一个可能是付出过多不稳拉后，有可能。所以我念人跑到旁边要提醒一下，这个你也不是年轻的，有时候看到这边什么角度的痣，你看一下，因为30年前我这边得过一个皮肤癌他总是温柔的提醒一下。那另外一个呢，阴代表我们的身体。当你那个心过度的耗用，而忘记了自己的身体，身体会发出警觉。这个我在40岁、50岁的那一年，身体都给了我警觉。奇怪，就是40岁，有一次那个半夜，冬天嘛内急了起床上厕所。一出去小便，然后一出厕所门就这个瞬间昏厥，还好那是个木板，那个头撞在地板上撞醒，但虽然撞醒了，完全爬不起来，搞了好久才爬起来。这个去问医生，医生说常有这样吗？说没有，就这一次。说那没关系，那是什么呢？就是说年纪大了，那个身体反应不够他说这是典型的，就是冬天然后半夜内急，然后呢在小便的时候，那膀胱的松弛会导致那个脑部瞬间缺氧。为什么？就因为你睡眠的时候呢，整个身体的节奏都变缓慢。你忽然起床有些动作，又是这个膀胱松弛，那会有这样的问题。还有这个更应该要注意的就是，我那时候我们家很小，那个床是靠着墙的，我睡里边，我妹睡外边，所以我就怎么爬起来跨过它跳下床。医生说以后不要这样，他说我们的身体今天老了，就像是那个紧急集合。在成功岭这个10秒钟集合完毕。可是那些老兵拖的，他的反应慢，10秒钟集合不了。可是我们的头脑反而比年轻的时候呢醒得更快，结果是彼此有了落差，脑子先醒，身体还没醒。只有脑子的发号施令，指挥身体动作，身体跟不上。所以他说，早上起床的时候要赖5分钟床，不要马上下床，要躺在床上，让那个身体那个集合完毕，要5分钟，本来10秒钟，
啊，这个才下床就 OK 了啊。而且呢，工作不要太急，步调放慢。哎，真的耶，所有人都是40岁的左右哈，有了老花眼。40岁是个关卡，变老。年轻的时候可以熬夜，连续几天都 OK 啊，一天同时开几个头，做几件事。现在不行，要不然你每天的做的事情的项目啊，本来可以做10项，现在要删掉5项，要步调放慢，那个项目减少，啊，调整自己的生活节奏。哎，调整完了以后呢，真的就不累。我记得真的有一年累，那一年都累。经过这个调整以后呢，就不累。哎，这样子过了10年，奇怪，就是50岁那年，又一次也是一样，半夜内急起床上厕所，这回呢就在厕所里头昏倒，还好，大概是没有是滑落在地上啊，结果在厕所里头也不晓得那个最多上一次因为砰一声把我那人惊醒了，还过来陪我。根本谁也不知道，50岁，哎，我就知道又要再调整一次，更慢，事情做更少，一天能做1件事就对得起天地良心，要做那么多，慢，身体会说话的，啊，原来这个身体就是阴，他在提出警讯，告诉你。提醒你，温柔的提醒，然后你不要以为自己还年轻，对不对？好，这就是小序卦的意思啊。我们现在可以来看看那个卦辞啊，跟彖辞。小序，亨，逆云不雨，自我西郊。彖曰：小序，柔得位。而上下应之，曰小序。健而巽，刚中而志行，乃亨。逆云不雨，上黄也。自我西郊，失未行也。好，小序他说是得个元亨利贞四德中得个亨德。亨德就是通啊，啊，但是你要知道，它为什么而通？它不是纯然因为呢那种理想性、那种刚健的这个爱，而使得它通。这个是阳，他的道德实践要落下来，通过阴。通过情绪，通过有限性，去表现出来的。所以阳入阴中，如何才能够不被阴所困？无限性进到有限性，如何才不会被有限性所限？不只是你能够通，不只是因为有个刚健的道德理想、爱心，同时要什么？尊重你的有限性，不要去滥用、过度使用。如果你过度使用的时候呢，你就被有限性所限。啊，有什么样的现实格局、有限的条件，你就用你仅有的条件。啊，不要把这个超过你的体力、你的能力的极限，超过极限你就累。所以这个亨是因为接受了这个阴性、有限性的一个讯息的提醒，你尊重它、接纳它，让你的那个理想性不会过度。结果反而能够通。
这个我的最早的一次经验体验就是我大学刚毕业，专业研究所的时候呢，去中学教书，那时候我念硕士班的时候到中山理工去教书，很热情，很想爱我的学生们，于是呢就把他们的人生问题都拉到自己身上，结果发现承担不起，竟然发现自己有那种神经衰弱的前期症候，紧张、失眠、心悸、盗汗。我那时候赶紧去，还买了一本如何治疗神经衰弱的书。他要学习放松放下第一步骤，常常提醒自己把那个不知不觉耸起来的肩膀放下来，才发现自己真的是这样放松。这个第二，晚上躺在床上的时候呢，你要对于已经习惯性的那个紧张，要自觉的放松。那怎么放松呢？因为你已经习惯性的放松不了了，所以呢，躺在床上要自觉的把它全身紧张起来，然后慢慢放松。你本来有5分的紧张，立刻放松不了，你干脆把自己紧张到10分，因为从5分到10分是你自己自觉的，所以可以放松，然后到9分、8分、7分、6分、5分，就跑过去变成4分、3分。用这个反作用力帮助他放松，还有不要喝咖啡茶，这个要用那种桂圆煮水来当茶喝，因为桂圆是中药的安神。睡觉前不要去玩那种刺激性的游戏，或者看那种很吸引你的注意的书要做点柔软的体操。如果要看书，就看那种昏昏欲睡的书，或者睡觉前喝杯牛奶，或者说泡个温水。最后有一个最激烈的办法，我从书上看到的，叫做冷热水交替沐浴法。先浴缸里头先来一盆温水，然后呢再换一盆凉水，然后再换一盆热水，再换一盆冷水，用那个温度差逐渐加大，有点像上温暖，刺激我们疲乏的神经恢复活力。好，此外对于你的什么社会责任、道德责任都把它验证。所以呢，别人来的信都不回，搞在状元。上课的时候不管学生，照本宣科，放到天花板，然后下课，然后那些作文全通成答案。因为你不能负担太多的责任，要先自救。好了，那时候。在你手下的学生不是倒霉了吗？不是倒霉，是谁叫他碰到这个状况那你们不爱他们了吗？不是，我不是不爱他们，而是我希望能够长久的爱他们，所以我必须暂时不爱他们，把我自己呢将养复原，我才能够长久爱他们。经过那次以后大概过了2个月。我的那个症状才慢慢没了，重新感觉有力量，才再打开门，开始爱我的学生。所以我们要尊重我们的身体，听身体的话。他已经累了，他已经生病了，他已经发出警讯。好，我从那个之后我就知道不要透支。从那个之后我大概没有真正透支过，顶多是小小的。
而已。好，这个哼是这么哼的，密云不语，就是那种什么呢？先允许你的爱跟能量，不要有点就给，有点就给，给到后来你自己有点用。先不给嘛，就像是那个乌云密布了，应该要下雨，而且它不下，它不下，啊，就是刹车，先不要下雨，去灌溉大地，你先预许多一点，啊，那么这个不下雨的那个云跑哪去了呢？他说自我西郊，啊，关于自我西郊啊，这个怎么去解？勿忘言之，这个我也不晓得怎么解最好。原来这个用易经的八卦64卦来配啊，配那些什么方位呀、配那些那个东南西北的方位，或者配时令啊，或者配颜色啊，或者配音律啊，或者配那个味道啊，那这个就是所谓的术派啊，把阴阳五行去配了这些。那么就这个来讲啊，根据那个文王的方位，各位可以看到我们这个书哈，一开始的时候有个附录啊，这个附录里边，第11页啊，就是我们这个书的第11页啊。它里有一个文王八卦方位，对不对？好，我们就看到乾是在西北，巽是在东南。啊，在我们古代的那个南北跟现在的地理的那个地图刚好相反。啊，我们现在南在上面，北在上面，以前是南在上面，北在下面。啊。所以南面就是天子坐在那个上面，好，天子坐在这边朝南，天子坐北朝南，所以呢，南在上面的时候，那个乾就在所谓的西北，好，于是就有西跟东的相对位置，自我西郊，什么意思呢？原来这个巽秉持着乾的这个道德的一个启发因此呢，他才能够以小续大。所以呢，风这个云吹不下，就是被风吹跑了。这个风就是巽。这个风为什么吹跑呢？因为它不纯然是一个阴，它阴中有阳了，所以它秉持了这种乾阳的这种理念，它以小续大，不让这个雨下来，而让它随风而逝。所以那个密云吹跑了，它雨没有下来。好，换词解释它说小续什么意思呢？柔得位，柔就是6字，阴居阴位叫得位，第4双数的位置是柔是阴的位，所以得位，而上下应之，上下就其他的阳爻，上是指的九五。九五的应是指的九五支持它，否则以一个阴爻怎么能够阻止3个阳爻的前进呢？原来它背后有个靠山，就是这个九五那么这个靠山
也可以说就是这个阴的心中其实有个阳，所以他有他内在的自信，他敢劝阻这山羊，不要这鲁莽的情形。啊，如果你一不小心，这个践行会遇险的。那这个就会出问题啊！趁早暂停一下，从容一点啊！为什么呢？因为背后有一个95，95是群羊之首，因为他是一个军位嘛，有他在支持，所以他才能够有这样的一个信心，有一个力量啊。于是使得上下应是那个下是指的这3个羊。怎么应？是他们就接受了、听从了这个64的劝阻，而不往前践行。啊，这个叫柔得位而上下应之，有小序化的这个意思。啊，渐而训，啊，渐是下卦，虽然是践行。但是呢，到这个地方，步调变慢，变成顺，变成训，变成谦逊，啊，不是那么样急着行军啊，往前走。刚中啊，所以能够渐而训，它会放慢步调，就是因为呢，刚中就是95，因为有这个得位得中的这一个95在支持这个60，才使得60之治能够行得通，能够被下面3个羊爻接受。哪一行？这个说明白，这个行是因为这样才行的，不是因为道德理想通那种真诚的爱心而通，是因为呢，落到有限这个城市去行动的时候呢，要尊重现实的有限，不要强来，才能够通。所以这种通有这个所谓的屈成的意思，这个屈成万物而不一样。原来道理在天上是直的，落到人间就是曲。这个曲就是说你要尊重人间的各种的有限条件，你能够及时的这个注意，你就不会踢到铁板，你就不会遇到阻碍，你才能够通啊。好，为什么说密云不语呢？因为上往也。上就是上啊，上就是上啊。那这个上指的是前，因为前要往前走啊。可是前要往前走，就应该要下雨啊。那为什么你已经走了一半了，密云了又不下雨呢？他说因为自我西郊。因为湿未行也，本来要云行雨湿，结果呢，只有云行，没有贯彻，雨没有湿，是因为自我西郊，因为呢，那一个风从西北往东南吹，把那个云吹走了，啊。前在西北，因为前就是95，因为95的这样的一个道德考虑，那支撑了这个64，于是形成了上卦是一个巽，就是风，那自前而巽，就是践行这个
这个渐而迅啊，它步调放慢，密云而不语，随风而逝。好，这就是那个彖辞啊，解释了这个卦辞。下面我们看看这个大象辞啊，他说风行天上，小畜。你说那个风从西北往东南吹，可是西北是乾卦，并不是巽卦。就是说那个风只是一个流动的空气，它要往哪里吹的时候呢，需要有一个推动力。啊，我们不是说吗？那个台风哈，上次那个台风哈，到底要来不要来啊？不是在那边打转吗？那个叫什么台风呢？啊，这个2次这个登陆啊，因为导引气流太弱，因为那个高气压很弱啊，因为没有导引气流，就使得这个台风呢转，就找不到一个方向去跑。我们不妨这样说，巽就是那个气旋，那个台风，那个乾就是要导引气流。这样，说那个乾阳代表道德方向，那个坤阴呢代表存在力量。那怎么不说东南往西北吹？西北乾阳代表道德理想，吸引风。不，这个首先所有的意象都是作者设计的。他要把这个象赋予什么样的意义，我们只好尊重它，为什么玫瑰花一定代表爱情？我就觉得这样不好，没办法，那个作者这么选择，我们就只好尊重它。那其次呢，就是所谓的乾，它是作者的。如果说是东南往西北吹的时候呢，那变成是那个坤阴做主，是巽在做主，或者乾在做主。因为乾做主，所以呢，它决定了所以从那个地方来的一个影响于是这个风就往东南吹。我觉得它是西交，并不是西北。西交的话应该是对卦。不，这个就是相对位置，西北跟东南呢，就是算西跟东南这样。再说一点，我刚一开始就说了，因为我们讲的是一个意不是象数意，而这一句是根据那个象数来解说，所以呢，我就说勿忘也知仅供参考。好，风行天上风在上面，天在下面，也叫风行天上。风在天上吹跟在地下吹有什么不一样？在地下吹直接去吹醒万物，让有东风嘛它是有实际去促进这个万物发生的功能。可在天上吹呢，就吹过了就过了，那个意思就不一样在上面打高空是虚的在地面上吹的时候呢，还是有实际的那种功能。所以从这边君子想到什么？以仪文德仪就是美这边当动词用，就把那个文德这个有文德有武德言武修文。那这个文德呢是比较虚的，武是比较实的。我们不妨这样说，理工科呢都是讲实的，要实用，要有实效。文史科呢，看不出来它立竿见影的效果，所以念理工的很习惯的，对我们学文史人都打个问号。你们到底对社会有什么样的贡献？整天风花雪月，都不认真去工作，
啊，有什么用？啊，那个我在高雄师范学院讲庄子的时候，有一次有个男生说：“老师，你讲的的确很好听，很动人，但是这一套到百货公司去有什么用？一点用都没有。他们就是不懂。老庄这个无用之用，视为大用。这是精神上面的用，不是在那个形虚现实上的用啊。在这边哈，什么时候要推行实务？什么时候要去这个感染人的精神？也要因势利导，各有其时啊。所以风行天上就是这个时候，说不适合去落实去执行什么计划、什么方案啊？为什么？像现在台湾那个经济出问题，经济出问题是因为教育出问题。教育出问题呢，是因为这20年来大学越来越多，我们学的孩子因为经济好嘛，家人都可以送孩子去上大学嘛然后那种士大夫的观点就是看不起黑手。所有孩子都念大学以后呢，好，现在台湾缺少黑手，不是说找不到工作，有很多工作找不到人比如水电工就找不到人今天看到报上说，大家都想做设计师，却不晓得设计师要落实下来，打板，不管是鞋子也要打板，衣服也要打板。说现在那些念设计毕业的学生都不懂得打板。结果说打板师傅其实收入蛮高的，可是呢，父母都觉得那是低贱的职业，都希望自己的孩子坐办公桌吹冷气，不要到工厂。工厂是我们民国60年以前因为台湾的经济起飞从民国57年开始，民国60年以前，家里贫寒不得已送孩子到工厂，妈妈都觉得很对不起孩子。那时候每一关都要考不及格，你就上不了初中，上不了高中。对呀，那只好去那边当黑手。而今天真的是这个风水轮流转。最近不是有2件事情引发大家这个讨论吗？一个就是我们清华大学的学生当澳洲都当这个屠宰场做苦工。开始的媒体的报道就说怎么会这样？清大毕业生来然后呢，他一讨论不知不觉你就犯了那种看不起黑手的一种意识形态。另外一个就是有人跑到那个法国去当佣兵。8年下来，在巴黎买了栋房子，很奇怪。我今天看了一篇小文章说，对于那个清华大学那个大家就是可是对于这个呢，好像又觉得不是又觉得有点赞扬对，你这个看不起黑手。所以整个台湾在今天经济很难这个起飞停滞了。现在呢，怎么推？马英九急了，急得发疯了要命令成内阁1个月内要看见。3个月1个月。1个月。1个月要看到成绩。那他们真的是这样让发疯。这是绝不可能的。不可能大环境不好。看到办法还是看到成绩成绩不可能吧？他说要看到成绩，让人民有感苏贞昌就说好，我们等着10月25号看看怎么样。这个时候你怎么推不动？因为什么？思想的问题、观念的问题、意识形态的问题。我们大学生这么多，经过那个教育，不是应该有一点点改善吗？这么多人受教育。
可是我们整个的教育的方向就是依然是传统那种价值观，就是这个赞扬白领，看不起黑手、蓝领，这个观念不改变啊，就没办法。其实这个在60年代美国有个包谷马山南啊，他在写他们那时候的美国大学硕士生就开那个卡车，赚的钱比那个硕士还多。是啊，你看现在那个欧洲哈、其实也都很糟糕，只有一个国家例外，德国，因为德国的职技教育非常健全。老师这个时候金融风暴的时候，老师有说那种全球就是高消费、高耗能产业本来就要转型成低耗能，所以我们的思维还是往那边走，当然经济还是没办法转。不，这个就是两回事，两回事。所谓的产业，说真的，我们这样说好了，动手的跟劳心的，啊，那动手的不一定是那种高耗能、高耗物质的才叫动手啊。你说那些设计也要动手啊，文化创意产业也是要动手啊。啊，就是说是劳心跟劳力的价值观，啊，就是这个产生跟原来那个所谓的应该高耗能的应该要减弱，那个是两个问题啊，这两个问题并行不悖。所以要怎么样呢？现在应该要去真正的要去做个新观念的推行。等观念啊这个改过来了，下面就顺理成章。观念不改啊，你怎么推都没有用。所以他说，君子以文本。啊，这个时候呢，整个的环境应该要把重心放在呢，去传播新观念，去改变大家的思想，也就是教育。真正的教改啊，应该有这样的一个方向，而不是在知识节上什么入学的那个排序啊。什么免试啊，什么，这个都是无关宏旨，因为你整个的方向是模糊。好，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好了，金溥聪，被派去当美国的这个代表啊，我们国内叫了大使啊，于是这代表了什么？代表了这个马英九第2任完了以后呢，2016的总统选举，金溥聪不管了，啊，过去他帮助马英九去选市长2次，去选总统2次，啊，于是有了一个叫做金小刀战法。金小刀的战法是什么呢？就是重文宣。不重派系，也就是庄脚。当然也是因为这个国民党啊需要转型。如果你一直被那个派系绑架，你国民党这个永远没办法翻身。可是你要把它转的时候，其实到了现在已经太晚啊。其实呢，如果有远见啊，在国民党啊。还是当选的时候呢，得票率80%的时候，如果你那时候有进几尺，你有这样的一个基础的时候，我只要选票过50%就行。你有80%的得票率的时候，你开始要整顿跟那些派系划清界限的时候，是比较容易过关。你只要掉到70%。得到60%了，你现在才来的时候，真的是很凶险。他想的话不行，话不能。他派金小刀去当国民党秘书长，就是杀人去的，去整顿一下，然后准备自己牺牲因为你要去整顿的人，一定要自己牺牲。对呀，要牺牲，一定要牺牲。人一定要被骂，人要被骂死了，然后整顿还是没有用啊，因为那个根深蒂固没有用。不是没有用，而是说要更长的时间。然后慢慢这样。好，到了金溥聪来的时候啊，
这个时候只能靠什么？靠非常高超的设定议题的这种人啊，做个空气票。他还找了2个人，不是给你听的去选，都没选上。不还好，他当马英九的都选上了。所以这个东西啊，其实也是很危险的，蛮侥幸的。所以呢，再来啊，2016的时候啊，恐怕再也没有办法。这个金溥聪也知道，赶快离开。所以呢，这个也叫了金溥聪战法，就是打高空、空气票、制定文宣啊，这个做出议题啊，这个东西实在是像风一样啊，来得快去得急的。那个落实到什么庄脚，什么农会的系统啊，合作社的系统啊，什么水利啊会的系统啊，什么金融的系统啊，这个传统的那个是扎实的，不是会腐败啊。我们也可以这么说了，这个风景片上就是金溥聪战法。好，我们休息一下。